第四场演唱会的同盟烽火夺分战，四大同盟比肩而立，合作共赢。排名前二的同盟全员安全，而末位的两个同盟将会全员危险。哪两个同盟能够成为最后的赢家？哇，帅爆了！我天啊！哇，太大了！这个分数肯定高，这次演得很好，演得非常好。哇，鸡皮疙瘩！太可怕了。本场演唱会共产生两个离局的名额，压力有点大，还好紧张。看大哥紧张的 all in 呢。就是以观众角度来讲，当然畅饮。李安为他有点担心，压力确实足够大了。我从来没看到他唱情歌的时候手会抖，他真的很想赢。第四名必走一个。结果这东西谁说了算，说不算。但是过程咱们没有说有遗憾。